这酒劲儿怎么这么大？撒丫，这酒有问题！为什么老子连命都愿意掏给你？对不起，我别无选择。不要！撒丫，杜飞，怎么回事？虎哥，他们好像中毒了，我去喊秋娘来解毒。都省劲儿吧，后路已断，谁都跑不了。你们是不是觉得委屈？被骗来送死，天道不公，这就是打仗，这就是边军的命。天狼敌寇就在眼前，退后必死无全息，向前以命搏命。大宁男儿死也要冲锋杀敌，拉敌垫背。大巫师神机妙算，这群汉人退路已断。苍狼勇士们，他们已是瓮中之鳖，这谷口就是他们的坟墓，不留俘虏，尽数斩杀。二当家，你们可算来了！全力放箭，所有人搬石滚下山谷。崖顶那几只老鼠也能把你们吓倒。废物，给我稳住！不是崖顶，是火隼部，他们带着鹰隼从背后杀过来了。撤军，今日之仇，他日必10倍奉还。杀！好个硬骨头，看我劈了这是！你输了，绑了留活口，此人是条大鱼，带回云州复命。单挑鼠辈，敢来单挑，以多欺少算什么本事？大巫师必报复，苍狼铁骑迟早踏平云州。把嘴堵上，拖到后面去。听着，从今往后，你继任火隼部新王。我等誓死效忠新王。你比兄长们聪慧，切莫再轻信南朝人，记住此番教训。醒了，我给风岁的老兄弟们备了些吃穿用的，开春了也该给他们添补些。想得周全。主公，探矿的老师傅和开矿的工匠都找妥了，人带着家伙上，全在营门外候着。好，人齐了就出发。简溪，此行杂物犯多，吃穿用路齐备，需人搭手，你一并同去。前车拥挤，去后车休息便可。是，姐姐。小姐，您这是？三公子今日怎么不摇扇子了？今日风大，怕吹着姑娘。三公子真是会说话。简姑娘，那日的那方丝帕……什么丝帕？妾身是个粗笨人，记性差，真不记得了。那帕子……三公子，你方才盯着妾身看什么呢？我没看。公子莫要欺瞒，你脸都红透了。车里闷得慌，热的。伍长，老三，别他娘的睡了，千户大人来看咱们了。千户大人，您可算来了。大人，您走的时候说等开春雪化了有好差事，这回可是为这山底下的黑金簇来的。算你小子鼻子尖。哟，孟大个子，这才几天不见，你这块臭石头也包上铁皮了，混上百户了。眼红，憋着。大人，没错了，就是这儿。矿脉极浅，根本不用打深井，拨了这层浮土，能直接露天开外。干！主公，这石炭纯度高的邪门。此前墨云师傅还发愁，说寻常木炭火力不够纯，没法大规模锻造精铁。有了这座山，有了这种火力，就是给咱们做铁山，也能全化成百炼钢的杀人利器。即日起，7号风俗更名黑石堡，2日后桑利送来500青壮苦力，你们3人任黑石堡监工头目。新话说清，这是咱们巡防营立身根本，苦力必须管保暖，严禁随意打骂，矿上煤炭贪墨私吞，休怪我不念旧情，刀剑无情，都听懂没？属下遵命，人在矿在，绝不敢动一分歪心思。把牌子挂出去。生铁90文，熟铁140文，云气阁没货了。这落马坡的市价，今日起老夫说了算。二爷，那小煤断货，每日只按云州铁匠铺当日用量出货3000斤。他那是打肿脸充胖子，撑着，老夫就不信他那点存货能耗多久。70文，降到70，老夫依然有后力，把他们全挤兑死。三公子，茶就不必了，
这半月我们也算领教了你的手段。你勾结巡防营设局造势，凭空造出铁荒，把我们当猴耍，狠狠宰了一把。黄毛小子唱着军营撑腰，做着强买强卖的龌龊事儿，竟敢把云州商道当儿戏。我们远到运铁，本想赚些辛苦钱。诸位前辈稍安勿躁，这半个月，诸位手里的铁是砸在手里生锈了，还是被巡防营强行充公了？货已售罄，经商多年，往年此时也赚了钱，只是没赚到你们妄想的10倍暴利。那你今日叫咱们来，就为了显摆你主子的军威？二叔，我是来给诸位送炭的。这是黑石堡出的精炼石炭，无烟火旺。诸位运来的生铁，终究要打成铁锅、农具、兵刃，不会原样流入民间。铁匠铺用炭，诸位卖炭，诸位不用再去他处寻炭，我云起阁全包了，保证比寻常木炭价格低1折，且云起阁绝不降价与诸位抢生意。炭是好东西，可三公子，您这胃口也太大了，您又控铁又卖炭，咱们这群人岂不是全成了给你打长工的？所以我有一桩大买卖，要带诸位一起做。护沙归后每日流水动辄上万两。诸位现银用车运回城，就不怕半路遭马贼劫绝，被人借机盘剥。咱们合伙在落马坡开办票号，云起阁得出3成本钱，再加巡防营武力担保，占3成股份，剩余7成由众人按财力入股，以各家商号做抵押。往后落马坡沪市大宗交易，只用票号银票，不用现银。外地客商兑银，统一按规矩收5厘汇水，年终按股分红。真分红？账目全数公开，各位可遣账房核验。愿入伙者饮此杯，明日到云起河立约；不愿入局者可照常经商，只是无偿分得石炭银票的红利。三公子大才，我瑞福祥干了，我们也跟了。周千户，老严回来了。备马，走。行了，坐下说。严叔，说说吧，这一趟摸到了什么底？回大人，我和杜飞北上假扮皮货歇脚时，混入去往冲锋的商队，途经青银川白驼信防客栈的松旗游骑，这侍女无意间偷听苍狼部酒后密议，险些被杀。杜飞仗义出手将他救下，跟大人之前推演的差不多。阿勒坛那条老狗确实准备对火隼部下死手了。火隼王当即决策，命全军暗中集结，遣心腹联络黑宗部，约定3部联手夹击苍狼。出兵10日，没有。火隼王说黑宗部态度暧昧，还需要时间拉扯。荒唐！等他的信使送来消息，黄花菜都凉了，这仗还怎么打配合？不必忧心，我火隼部有一支精锐，名为鹰隼旗。鹰隼旗的汉子每人都饲养着一只鹰隼，自幼人鹰同吃渡路，极通人性。明朝边境与苍狼部交界，常年布有鹰隼旗暗探，每隔200-300里射哨，飞鹰传书，半个时辰即可送达。从火隼牙帐将绝密军令传到大宁边境，只需半日。好一个鹰隼旗，半日传书！这就是古书里说的千里眼啊！哈哈哈哈！有这等力气，只要火隼王起兵，我们即刻拔营，直抄击后路。严叔干得漂亮，杜飞你也辛苦了。大人您不知，小的这次险些丧命草原，苍狼游骑的弯刀都架到了我脖子上，寒气刺骨。少他娘的卖乖！我看你小子命硬，死不了。这位姑娘是？大人，这是萨亚白驼部的人。这么说，不用我帮你讨婆娘了，自己已经找着了。大人，您这话说的，那得看人家姑娘愿不愿意。我也就是萨亚姑娘，可还有什么亲人？我是个孤儿。杜飞虽相貌普通，性子粗莽，却重情重义。他若敢欺负你，我活劈了他。启禀千户，营外有天狼游商求见，还说大人见了他的信物，必会相见。把人带进签押房。大王命我将此密信亲交周将军。好，终于等到了。禀千户，城中快马传来苏大帅军令。传。奉苏总兵军令，朝廷降旨，苍狼部已与大宁议和，即日起边关各军严禁擅自开战，凡私调兵马越境、劫掠商队、劫杀来使，一律以抗旨谋逆论罪斩立决。知道了。大人，这算什么旨意？眼看就能拔除苍狼部这心腹大患，朝廷偏偏在这时下了退让的命令。还不明白？阿勒坛爷要对火隼部动手，怕我镇北军从后牵制，早已买通朝中权贵，给咱们套上了枷锁。大人，那咱们这仗还战不战？战！火隼部和黑宗部已经暗中结盟，苍狼王阿勒坛妄图吞并火隼部，殊不知对方早已布下圈套等他入局。现在只要我们从南面出关，在苍狼人背后狠狠捅上一刀，这就是个3面合围的绝杀之举。此战纵使无法全歼苍狼部，也能重创其根基，令天狼草原陷入内乱，大宁边关10年无战事。达大人，下令吧。对，干！但是朝廷下了死命令，严禁边军开战，京城阉党贪官收受天狼贿赂，假借邦交之名压制边关。他们要我们这群边军
眼睁睁看着这千载难逢的战机白白溜走。今日叫你们来，不谈军令，只说一句掏心窝子的话。这一趟关外，老子一定要去。此战若胜，我等便是边关柱石，4000弟兄往后尽享荣华；可若是输了，咱们就是违抗圣旨、破坏邦交的乱臣贼子。我秦铁一半生严守军纪，揭发张敬贪享，他却安然调任。巡防营依旧积弊难书，守规矩的被人当傻子踩在脚底，贪墨的却能换个地方接着快活。今日我不想再守朝廷这套吃人的狗屁规矩。大人，铁一誓死追随。大人，属下乡中壮士前来投奔，只为建功立业。此时若畏缩不前，无颜面对乡亲，愿随大人起兵。往日在营中浑噩度日，活得不如野狗，自跟随大人，才心生壮志，活得像个男儿，标下愿望。好，诸位既不惧死，即刻点将布阵。此战乃长途奔袭，非列阵硬拼，目标直取苍狼部空虚后方，趁其与火隼部缠斗，从背后突袭，兵贵神速，务必行踪隐秘。秦铁一在，你率1500步卒为前军，配盾强弩、长枪，军吃10里，2翼分派游骑警戒，遇小股天狼骑兵不留活口。若遇大股敌军，即刻结阵固守，点燃狼烟报信。铁一，你是大军的耳目利刃，扎根苍狼深处，硬生杀出一条血路，办得到吗？血路办得到吗？前军若退半步，铁一提头来见。你二人率1800步兵坐镇中军，携带巨蟒、箭兽里火油等引火器械，中军紧随前军无力赶进，牢牢咬住阵型。若前军遭遇大批敌军，中军即刻就地布防，设巨马鹿角，随时接应。最关键的是粮草辎重，那是咱们4000兄弟的命根子。陆谦，你亲自盯着，少一例我拿你试问。遵命。孟郊、杜游，你二人统领800轻骑随军策应。孟郊率队冲阵，杜游负责2翼掩护。骑兵是咱们的杀手锏，不到苍狼部王道前，不许轻易暴露。得令。林红袖、曹猛率黑云寨100名精锐骑兵随行，不便入军阵，随中军待命。严匹星留守黑云寨。是。千户大人，那小的呢？杜飞，我交给你一个关乎全军生死的差事。大人吩咐，小的万死不辞。去鬼仇涧。7号封地前有一处两山夹峙的隘口，我曾以巨石封路，在此截杀30天狼精骑，凭此功升任总旗。大军出征后，你即刻去黑石堡寻赵虎引路，在崖顶两侧安置千斤巨石，以木桩绳索牢牢固定。大人，您这是要……此战若败，我等便从此路撤回大宁，待大军过境，即刻断绳落石，封死山道，阻截天狼追兵。明白？大人，这差事太过清闲，小人早已苦练刀法，恳请随大军上阵杀敌。你当这是儿戏？岂是让你去崖顶闲逛？一旦兵败撤退，你肩上担着4000弟兄的性命，派你前去，只因你机灵聪慧，换做旁人，我绝不放心。大人放心，杜飞拼上性命，也绝不让苍狼一起过此山道。人在时在，苍狼人很强壮，他们的刀也很快，你上阵一定要小心。放心，千户大人器重我，没让我去前线拼命，只派我去鬼仇横守退路。那地方荒无人烟，不用上阵。守退路，让我在崖顶悬巨石，若前方战败撤退，我便斩断绳索，封死山道，保全大军。兄弟们，朝廷降旨禁止出战，朝中权贵收受天狼贿赂，蒙蔽圣上，坐视火仙部被吞并。可我周琦不答应。火隼部若亡，必是黑尊部；黑尊部若亡，便是咱们的云州。落马坡便是你们的爹娘妻儿。今日不出兵，他日天狼骑兵必踏破家门，残杀亲眷，无恶不作。这一仗打赢则边关10年安宁，银两无忧，亲人安稳；打输了，咱们就是抗旨的乱臣贼徒，死了也进不了祖坟。可那又如何？男儿生于乱世，当死在杀敌冲锋阵前，莫窝囊老死，落得儿孙骂孬种。火星部已出动，黑宗部骑兵也已集结。苍狼部自以为胜券在握，却不知早已踏入咱们的罗网。兄弟们，今夜随我出关，杀退强敌，让他们见识大宁的铁血与血性。擂鼓开罚！杀！杀！就算他早有防备又如何？火隼部将士，苍狼部隐忍多年，绝非心怀仁慈，而是惧我刀锋。今日便让他们看清谁才是草原真正的王者！全军冲锋，起损！
蒙和这老匹夫也就这点祖传的把戏了。何连霄，破阵！末将遵命。敲锣举烟。我的金笋收损，杂毛鸟掉光了，现在轮到你们这群杂碎了。哈哈哈哈！大哥，别跟他硬拼，4两力大无穷。好，不愧是我蒙和的儿子阿勒探，你的归阵撑不住了，待你中军压上，黑宗部弯刀必取你性命。蒙和这老东西教出来的儿子倒是不错。大王，困兽之斗越是凶猛，流的血就越快。他们现在有多盼望黑宗部的援军，一会儿就会有多绝望。老三，有走，别让他把力气抡圆了。大王，咱们的盟友到了，阿勒坦死定了。不对，按约定，黑宗部本应从东北直插苍狼大阵侧后翼，可如今来袭的重骑兵锋线笔直，竟直奔他毫无防备的火星部中军后背。大王，他们冲咱们来了！陆丹小儿，阿勒坦老狗，竟敢欺我！全军听令，弃后阵，随我指导苍狼中军近身混战，冲！不冲就是死，搅乱他们！蒙和这老狐狸，各部竖起本族图腾大旗，告诉黑宗部，莫伤了友军。蒙和老狗，火隼部今日气数尽了。陆丹庶子，当年我化南坡草场，容你部立足，如今背信弃义，敢为阿勒泰演鹰犬，草原肥肉为瑞雅可夺。老匹夫，纳命来！哈哈哈！老贼休走，把人头留下。给我死！来阿不走！鹰隼旗护驾突围，其余人随我断后。吴王子，四面都是苍狼狗，咱们往哪边突围？往南。南边那群宁朝人阴险狡诈，能信吗？不管怎样，糯米在周喜手里，咱们只能信他一次。走。大人，过断云岭山口便是无垠草原。禀千户，前军连破苍狼3处暗哨，12人无一漏网。看来天狼人并未察觉咱们的动向。传令全军出岭收阵，拔刀张弩结援阵进发。停！全军止步，结阵。周启，大武士阿骨朵命我代他向宁朝千户致意。自你踏入天狼草原起，你的一举一动、所思所想，皆在大武士算计之内。不引你们出关口，我苍狼部怎将你们一网打尽？孟郊，去掂掂那残废王子的斤两，去校正。吴胆鼠辈手下败将，可敢与爷爷下来单挑？天狼射雕将旗曼谷傣回射，不许强攻，要一点点把他们的血放干。不可能，黑宗部与我部世代交好，怎么可能背叛火隼？闭嘴！背叛火隼！闭嘴！这是他们的攻心之计，不要上当。准备迎敌。哎，上面那个，这透甲的金刚弩箭滋味如何？多谢你送的银两，才铸得这批利器。看好了，今日取你性命的箭簇，全是花你的钱淬炼而成。都给老子稳住阵脚，待敌近再瞄准放箭，一箭换一命。张继、陆谦，待会儿寻隙突围，砸碎所有火油罐，点燃粮车，寸粮不留天狼部。千户大人，标下有一计，可解眼前死局。标下本是农人，年年春日都懂烧荒。大人请看，青草嫩芽之下尽是枯干野草，极易引燃。陆兄弟，咱们四面被围在坑底，你在这点火，不是把咱们也串在火上烤了？大当家，此地形如铁锅，日晒热气往山坡上涌，火势直往上烧，伤及不到。你小子脑子活，强弩准备掩护。点！科木德，尔等马币蛮夷也敢不口待阵，今日就让你们开开眼，见识农耕文明的手段。妥了，准备好了吗？放火！兄弟们，苍狼小儿以数倍之众围我于此，他们也想困死我巡防营将士，可笑！今日我为先锋，率先冲杀，众人随我突进，当路者斩！秦铁一率步兵结阵突围，支付鬼仇宴，骑兵随我断后。得令！不许撤！我阿爸还在白骨河死战，你怎能现在撤回？公主，
并非周启附议，万其压境，能否退入鬼仇县尚且难料。我不能让4000弟兄白白送死。懦夫，我自己去。妹醉了，留着命才有翻盘的机会。曹猛，把他带走，绑上马背也要带回。孟郊带人直冲残王大旗，不必死战，佯作强攻，逼蛮族回防。只要敌军一乱，部族便无忧，一击即退，不可恋战。真阴险，真阴险！南朝蛮子休得猖狂！吾乃苍狼先锋千夫长铁岩，纳命来！卑鄙的南朝狗！传令，大军重新集结，给我追！咬住他们，绝不能让这群两脚羊活着退回去。撒丫，你怎的跑到这凶险地界来了？我求二当家派车送我过来，知你们彻夜守在这里，必定饥饿，特意备了炒米和酒送来。二当家也真是，这大老远的让你一个女人家跑一趟，都他娘的过来垫垫肚子。好，多谢嫂子，飞哥真是好福气，嫂子这手艺真绝。飞哥，你也整一口啊！飞哥别多虑，千户大人神机妙算，岂会败给苍狼蛮族？说的是人定在追剿苍狼王，等凯旋归来，给咱们弟兄都配上媳妇儿。这酒不烈，你嘴唇干裂，少饮2口解渴无妨。好酒，好酒，等大人凯旋，这酒就敬你。大人，将士已然力竭，就地结阵，与敌死战。何为苍狼之局已破，死拼无益。记住，粮草马匹可再夺，3000步毒绝不能折损。你率步兵速奔鬼巢涧避险，我带骑兵在此断后，拖住敌军一炷香时辰。那个是长魔的，手底下有真功夫，都小心点。大人歇着，这杂碎归我了，给爷爷开！好蛮子！应朝疯狗！动我兄弟，当姑奶奶是死的吗？大人，我还没咬断那杂碎的喉管。步兵已入谷，洪秀、杜游，不陪他们玩了，撤！千夫长，他们退进峡谷了，追不追？追！压上去！他们跑不了，他们跑不了！这酒劲儿怎么这么大？撒丫，这酒有问题！为什么？老子连命都愿意掏给你！对不起，我别无选择。不要！撒丫，杜飞，怎么回事？虎哥，他们好像中毒了，我去喊秋娘来解毒。都省劲儿吧，后路已断，谁都跑不了。你们是不是觉得委屈？被骗来送死，天道不公，这就是打仗，这就是边军的命。天狼敌寇就在眼前，退后必死无全息，向前以命搏命。大宁男儿死也要冲锋杀敌，拉敌垫背。大巫师神机妙算，这群汉人退路已断。苍狼勇士们，他们已是瓮中之鳖，这谷口就是他们的坟墓，不留俘虏，尽数斩杀。二当家，你们可算来了！全力放箭，所有人磐石滚下山谷。崖顶那几只老鼠也能把你们吓倒，能把你们吓倒！废物，给我稳住！不是崖顶，是火隼部，他们带着鹰隼从背后杀过来了。撤军！今日之仇，他日必10倍奉还！杀！好个硬骨头，看我劈了这是！你输了，绑了硫火口，此人是条大鱼，带回云州复命。南朝鼠辈敢来单挑，以多欺少算什么本事？大巫师必报复，苍狼铁骑迟早踏平云州。把嘴堵上，拖到后面去。听着，从今往后，你继任火隼部新王。大王誓死效忠新王。你比兄长们聪慧，切莫再轻信南朝人，记住此番教训。你就是周启，你们要回火隼部，火隼纵死折翼，也绝不屈膝南朝。好意我们受不起。大人，我愧对众人，罪该万死，愿以命赎罪。现在死有何用？能换回兄弟们吗？你究竟是何人？大巫师阿古朵坐下，引狼撒丫。当初我和杜飞在白驼驿站救你，你本是被苍狼兵所都是圈套。你们一踏入天狼草原，便被大巫师眼线盯上。大巫师料定宁人多疑，不设苦肉计，你们绝不会轻信带我同行。这么说，你从一开始就是在欺骗我们。来意大虐结盟，我奉命潜伏挑拨。你骗了我，可我没骗你。行了，草
小园细作而已，你竟动了真情，真是没出息！别碰我！哦吼，你小子害死这么多兄弟，现在倒有脾气了。大人，我失察轻信毒妇，断了弟兄退路，辜负大人所托，请大人降罪，以我手足祭奠网友。降罪？杀了你弟兄们能活，满骨血债就能了结。我是你们千户，本欲挑动2部内斗，算计前局，反倒被阿骨斗玩弄于股掌。对方潜移女子，便摸清我方体系，是我周启狂妄轻敌，识人不明。此战血债，罪责全在我身。可我军3000不足，近千骑兵于草原冲破万骑合围，还生擒了敌军先锋。起来，别在我面前哭哭啼啼，像个娘们儿。暂且留你性命，从今往后你命归3000阵亡弟兄所有。周围立誓，今日幸存弟兄，皆是我过命手足。若有朝一日我周启负了兄弟，便如此血，震入烂泥，不得好死。誓死追随千户大人，收拾兵器，就地休整。天亮，随我回云州。云千户，前方5里发现大股兵马拦路，打的是季字将旗。来了，全军止步。周千户，别来无恙啊！季指挥使这么大的阵仗来迎我，周某受宠若惊。这位大人是？这位是兵部侍郎曹别鹤，曹钦差奉总兵之命，领兵前来协助督军。本官奉旨督军，严禁边将擅起战端，破坏邦交。周启，你该当何罪？曹大人言重了，出城仓促，不便多言。回云州自当登门细说。哼，大胆！光天化日公然行贿，那曹大人想怎样？那里头装的，推过来让本官查验。大胆周启，你竟敢擅杀邻邦使者，存心挑起2国战火！胡说，这些都是天狼铁器。曹大人，此乃我巡防营将士用命换来的军功，共3683颗首级，全军皆可作证。苍狼铁岩，好个周启，竟敢私扣邻邦大将！曹大人，铁岩乃阵前战俘，依军律归我处置，野外所人不合规矩，竟敢以军律长违禁，我抗旨不交，便是谋逆。破秦，父亲，这解阵，压上！周千户，钦差要见之人你拦不住，弟兄们九死一生，切勿意气用事。你若不交，必落拥兵自肘之罪，何苦连累弟兄陪你赴死？曹某，把人给他。是。铁岩将军受惊了，下人无礼，本官即刻为你松绑。你也配姓曹？曹某小心！大当家，现在不能动手。这笔账我记下了。赶紧送回黑云寨。放肆周启，谁准你擅离？指挥使，速拿下这抗旨狂徒！想拿我可以，先拿苏总兵黑牌令箭来，巡防营浴血归营。谁敢拦我？大人，边军刚一田避战时煞气极重，不如先回云州从长计议。周启终究跑不了。本官倒要瞧瞧苏舍如何保你这抗旨之头。主公，归营前已到落马坡大营，曹别和要的主公的命，只要脑袋先拿挂守康直2人，乃至整个北境郡州。曹别鹤必须死。末将去，不留痕迹。不能死在我们手里。差死，云州先遭殃；要杀，就借刀。我知道他，夫人认得。兵部右侍郎曹别鹤，多疑、贪财、好色。他有一把皇上御赐的鎏金雁翎刀。曹别鹤将其视为仕途的护身符，走到哪儿便带到哪儿。就是那把刀，铁岩那杂碎就是夺了那把刀，斩了曹猛的胳膊。此人还有一个毛病，极好排场，走到哪里都要征用最好的宅院，摆足架子。此番来云州，他定不会住驿馆，必是征用城中大户的宅子做行营。都没心情吃，就先回去歇着吧。洪秀，先把兄弟们带回山寨安顿。这一刀，我替曹猛讨回来。洪秀姑娘，周郎与我说过林家镖局的事。我顾家也是被奸人所害，落得家破人亡。往后得空，常来营中坐坐。我们姐妹也好说说话。好，等忙过这阵儿，我来看夫人。
让杜飞留下。选36变最醒目的苍狼旗，用苍狼旗，用长矛挑了，走在前头，一路敲锣打鼓，给我轰轰烈烈的开进云州城。是。巡防营大破苍狼3683。这回我看你们如何治我的罪。苏总兵，非是本官越权，这周启不过是小小千户，跋扈到了何等地步？本官今日遣人去那落马坡大营查验，他一个巡防营，兵马剑指竟抵得上寻常5个营的规模，这等御慎之举，意欲何为？曹大人这话偏颇了。巡防营管辖的防区，从落办的防务巡查都压到鬼仇监下，防区大，兵力自然要多拨一些。这是我镇北军各个防派决定的军务。大人常在京城，恐怕不知边关排兵布阵的苦处。秦指挥使护犊子，本官理解。你麾下兵卒目无尊备，全然不将本官放在眼里。可今日官道之上，周启竟敢顶撞季指挥使，全无尊卑礼数。看来镇北军各卫所之间也是山头林立，貌合神离呀。曹钦差言重了。苏总庄御下向来赏罚分明，我镇北军上下更是同气连枝。即秦二将心胸豁达，麾下千户方能直言敢为。这是边军不拘一格的好翁法，到了钦差嘴里，怎就成了山头林立了？好个肆意妄为！周启为止出兵越境，掳掠敌将，坏了两国和局。兵总兵，巡防营千户周启进城了，百姓沿街欢呼，簇拥队伍直奔都督府。反了，苏总中，你看看你手底下的骄兵悍将，他如此大张旗鼓，就是想挟民以自重。他想用这群愚民的嘴堵死朝廷的法度。曹大人，天狼屡犯边境，烧杀掳劫，云州百姓多有亲友遭其残害。此战大胜，振奋人心，深得民心。他是民心所向。照你所言，周启为止，反倒成了功臣。让他进来。末将巡防营千户周启，参见苏总兵，参见诸位大人。昨日苍狼突犯边境，我率巡防营血战鬼仇梗，幸不辱命，斩敌3683，生擒敌将，前来献捷请功。好，干得好！你小子有出息，没给镇北军丢人。起来说话。曹大人持旨参你，称你私自出兵，违逆圣意，破坏合议，你作何解释？血口喷人！明明是苍狼部背信弃义，1万精骑犯我大宁疆土，巡防营将士死守疆土，死伤逾7场。曹大人不追责敌寇，反倒污蔑前线死战将士。大人如此行径，就不怕寒了北境10万边军的心吗？胡说八道！明明是你率兵潜入苍狼部，企图偷袭，这才中了埋伏。铁岩已在我行印，尽数揭发你的所作所为。曹大人仗势纵敌，致使麾下曹猛被铁岩斩断右臂。末将倒要当着总兵的面问问你，你究竟是何居心？是否收了天狼人的好处，通敌卖国？你放肆！圣上命我督军，只为止戈睦邻，休养生息才是治国正道。昔日我献平偻之策，主张议和，先皇盛赞我文臣之兵。既然各执一词，那便先勘验战场，查清事实。在没有查清之前，周琦，你交卸军务，留在府中，不得出府半步，等候军法司勘问。曹大人，如此处置，以为如何？本官就且看你能嘴硬到几时。钦差强征盐商大宅，
家的老人醒了。排场确实不小。能进行院伺候京城来的钦差大人，那是你们祖上积德。若是谁运气好，被钦差大人看中了，收进房里，将来跟着回了京城，那可就是乌鸡变凤凰了。棋盘上最狠的招，从来不是落子最快的那一步。原以为杀敌建功的英雄，此刻早已焦躁不安。大小姐若是来看周某笑话的，门在那边，门在那边。没良心！本小姐怕你在这儿闷死，好心来给你送酒肉，你倒端起架子了。我听说了，那个叫曹猛的兄弟断了条胳膊，他没事吧？我爹让我给你一句话。我爹说，让你老实在院子里待着，别出去惹事。他直言，镇北军将士绝不受人欺辱。替我谢过准兵大人。小姐，姑爷什么时候买的这宅子？咱们以后就住这儿吗？这宅子布置的倒也雅致，就是比咱们在京城的宅子也小太多了吧？夫人料事如神，那曹别和即讲究排场，我打听清楚了，他从京城带了8个贴身丫鬟，尚且不足，今日又从城中买进20余人送入行运。这是我照着那些丫鬟的衣裳样式去城西铺里买来的，颜色料子大差不差，布铺在一起比对，绝对看不出破绽。今夜你与杜飞潜入刑庭，你便换上这身衣裳，扮作侍奉的丫鬟，方便行事。府内人手有京城旧部与本地新人，彼此互不娴熟。铁岩将军受委屈了啊！将军在我这荥阳里多住些时日，好好尝尝咱们云州的美酒法鸭。待本官上了折子，奏明当今圣上，臣民误会，再亲自派人送将军荣归草原。今日还要多谢将军仗义出手，若不是将军那一刀，那不知死活的马匪只怕真要碰脏了本官的官服。哼，此人卑贱不堪，我为取其生命以示留情。大人慢些，小心台阶。本官没罪，今儿个高兴。不管得没得手，一炷香后在后门相见。若遇了险，各自保命，切莫相认。记下了。什么人？大半夜乱跑什么？军爷，奴婢是今儿刚进府的，老爷半夜醒了，说口渴，嫌茶凉了，发了好大一通火，差奴婢去后厨熬一碗冰糖梨汤。大半夜的，别到处瞎逛，赶紧去。是，军爷。还我哥哥手臂！断腿的死狗，有种来拿你爷爷的命！我要活剐了你！
你给本官站住！莫非有诈？一个贱婢能有什么能耐？曹别鹤，宁朝狗，受死！啊！快来人！苍狼狂徒行凶，钦差遇险！坏了！你竟敢刺杀钦差！给我拿下，乱刀砍死！愚蠢的南蛮！苍狼狗，哪里走？打了！撤下！哪里跑？结火飞刀！少将军，钦差遇刺身亡，您快看看吧！来不及慢慢放锁了。好刀！
绑了。哼哼，要杀便杀。曹猛兄弟，大人眼下被关在都督府，脱不开身。这蛮子，大人命我擒来，交由你亲自发落。按大人的计策，曹别鹤昨夜已死在铁岩刀下。俺老曹是个粗人，你是个看不起别人的人，但也是个站着尿尿的汉子。看不起你，脏了俺的手，也平白辱了俺这半辈子的武艺。这笔账清了，平白辱了俺这半辈子的武艺。这笔账清了。苏总兵，骁骑卫防卫不力，竟让凶手铁岩大摇大摆杀了出去。你们镇北军要给朝廷一个交代。大帅，是破训无能，那蛮子朝朝搏命，末将没能留住他。他夺了钦差大人的御赐宝刀，斩断北城门吊桥锁链，已经逃出城了。此事定有蹊跷。我家大人昨夜与铁岩开怀畅饮，相谈甚欢。铁岩怎会无端暴起杀人？除了那深恨大人的周启，这云州城谁还有这等胆魄和手段？说话需凭证据。周启昨夜被禁足，无从行凶。曹别鹤将敌国猛将奉为上宾，引狼入室，落得此等下场，完全是咎由自取。我不知他用了什么妖法，但必定与他脱不了干系。你的意思是，本帅纵容属下戕害朝廷钦差了？下官不敢。不敢就闭嘴，封锁行堤，任何人不得擅动尸骨寸毫。立刻800里加急上报兵部，等待朝中派刑部人来，再行3方联查。禀大帅，末将昨夜率队在城北30里外巡夜，遭遇一人手持兵刃拒捕。勘验后发现，正是逃亡的苍狼悍将铁岩，特来献首。下官已带人连夜赴鬼筹涧查勘，周千户所报军情句句属实。从排兵布阵看，周千户此战以少胜多，打得极其漂亮，堪称奇功。只是我军伤亡过甚。起，上前听命。末将在。你截杀敌军有功，本该重赏。然你私自出兵，未报军府，导致所部折损过半，功过相抵，暂卸去你巡防营营官之职。千户衔保留在城中，暂代军器局总办一职，修身养性。你可服气。至于巡防营，暂由秦铁一代为主理，好生休整。标下，领命谢恩。办得干净，领赏了没有？夫人已经厚赏过了。我已被大帅卸了巡防营的差事，留在城里管军器局了。大人去哪儿，孟卓就去哪儿。胡闹！巡防营刚遭重创，秦铁一一个人怎么行？你回营里帮他，把这支兵带好。护士那边也替我照养，这是咱们的根基，懂吗？周郎，随我来书房一趟。哦。周郎，你看，这宅子就是从他公子手中买的。据传方子虚被贬云州后离奇失踪。这位方御史与父亲是在朝堂上肝胆相照的挚友。方世伯为人刚正不阿，最恨贪墨营私之事，他怎会无故失踪？想必是查到了什么不该查的东西，被奸人灭了口。钟鼓皆醒，奸逆当道，好人从来没好报。这位想必就是新任总办周千户了吧？下官赵明远，军器局副使。赵大人好雅兴。这画眉语色鲜亮，
叫声也听亮。苦寒云州竟养出这般灵鸟，大人心思缜密。大人快请上座，下官这就去沏茶。兄弟们等着用好刀枪，我这心里急。不知局里眼下造办能力如何？铁料库藏几何？要不先盘盘账簿卷宗，摸摸家底。大人呐，您有所不知，京铁虽解急困，质地过硬，难以短造。局里的大将本就少，剩下的多是老弱病残，加上早春烟雨连绵，炭火发潮，进度着实一言难尽。账簿卷宗嘛，这几日库房春盘乱得下不去脚。这是个在官场里熬成精的老油条。既然卷宗还没理清，那本官就不看了。咱们直接去房里转转，看看那批精铁到底难断在何处。房里烟熏火燎的，下官给您带路。刘成、老郑，快来见总办大人！今日运来的精铁，这个月能出多少把好刀？回大人，刀出不了几把，铁是好铁，但到了俺们手里数不对。怎么不对？历来1000斤精铁，过几到手，称上的漂沫，折头一算，进炉子就剩700斤。打废的料，按理该回炉，可废料库糊涂账一堆，好铁当废铁扔。好端端的生铁，半路能化了不成？长途转运，各处交接，历来都有常例折损。那边是什么？那是废库，都是淘汰破烂兵甲，脏得很。大人别污了眼。开门。这是看废库的老族，姓薛，是个老疯子。下官这就叫人把他弄出去。不用。绝不是寻常罪后。周总办来得早啊！见过大小姐。你怎么来了？你怎么来了？还是你有心。知道我新官上任第一天憋屈，还特意给我送酒。少往自己脸上贴金了。切！薛爷爷，醒醒！我爹让我给您送酒来啦。上个月的酒够不够喝啊？丫头来了呀！酒送到了，你可以回去了。把这2个碍眼的玩意儿也带走，别打扰老夫睡觉。大胆，这是新任总办大人，你这老疯子竟敢如此！闭嘴！闭嘴！走走走。那老头什么来路？那一手龟息土泥，不像寻常老族。哼，算你还有点眼力。你还记得季破镜吧？没见完了。随便教就能教出少将军？你以为我爹真让你来数破铜烂事？兵器真功夫是真传一句话，假传万卷书。没人点你，你在山脚转半年也找不到路。大帅煞费苦心，末将懂了。我去城里最好的酒楼，把陈年老酿全搬来。站住！你急什么？薛爷爷不是有口黄汤就能打发的。
我爹每月送2坛秋露白，他连我爹的面儿都不见。那怎么弄？总不能绑着他教吧？得投其所好，还得用点心眼儿。你去把方天画戟取来。薛爷爷，别睡了。小阿紫，你怎么还没走？我给您看个乐趣。外头来了个傻大个儿，拿着绝世好戟，向庄稼汉挥锄头。小阿紫，休想诓老夫！是苏雀那小子让你带人来的吧？让他滚蛋！不是我爹，是我自己想让您教教他，您就别为难我了。嘿嘿，怎么，外头那傻大个儿是你心上人？谁看上那个冰米子了？我就是看那把好戟被糟蹋，替兵器屈得慌。哼，屈得慌。想刨地，驴推磨都比你有章法。听见了，明儿把你这身蛮力卸了再来。扛着这股劲儿，你一辈子也摸不着戟的魂。他明天还喝酒吗？喝，天天喝。那就好。你去哪儿？买好酒，1天不松口，我就送1天；1个月不松口，我就送1个月。我就不信换不来他半分真东西。老赵，城里谁家的酒最香最烈？请客去太白楼，真喝酒去吕酒窖。日子不过了，日见了。你个天杀的，把钱都输光了！你把我和铺子一起捐了算了。进货本钱全让你捐空了，那众生相就是骗钱的贼。休要辱没神明！众生相搭棚施粥，救了多少人？香主说了，大灾将至，舍了俗物，来世才有福报。掌柜的，做生意吗？做。官爷打多少酒？地窖里年份最足、最烈的酒，搬10坛，送到城东北军器局，周总办要的。既要求人，诚意就得做足10成。玄静，嘘。周郎，你何时回来的？刚回，看你入神，没打扰。发现什么了吗？没有，都是寻常字画。真有要命证据，怕早被毁了。怎么了？这卷不对，被人反复捏过。
不是挂着看的，这是藏起来的东西。这不是字画，是线索。不是巧合，对吗？绝不是。聚风万，保太一，用的就是这8字。这字出现在方御史书房，必有深意。3件事是同一只手做的，如果不是你我2家满门遭屠，方世伯拿到铁证。证据没能进京，父亲反被构陷。林姑娘手里的经书必有秘密。那本书必须拿到。聚风万，保太一，法号归。还有2家，北境必然还藏着。护士那边，桑公子消息灵通，可否让他暗中摸一摸？不行。桑兄是书生，碰不得这群疯子。他是兄弟，不是诱饵。能否借来那本经书？容我几日。理顺军器局后，我陪你去找红袖。行啊，行啊，够豁得出去。劳烦大小姐，再帮我喊一嗓子。看你下血本，再帮一次。薛爷爷，出来接客啦！斩马陈，登科罪，冷月清都在这儿，再不出来，我全到护林河喂王八！拿点马尿就想换真功夫，看在酒的份上，替你尝尝真假。舍不得了。师父误会了，师父误会了。好马配好鞍，好酒配好杯。酒是好酒，你那功夫底子太差。老夫练的是杀人的活。什么时候几间能搅出不散的漩涡，连一滴水都不见？哼，老夫在考虑要不要应你这声师傅。这破几干像匹精马。精马是你拿它当锄头，你越硬扛，水反噬越大。别跟水较劲，顺着水流试试。
成了。行了，别显摆了，每日搅半个时辰，什么时候把浊水搅得清澈见底，再来找老夫学招。你悟性也太厉害了些。不值一提。阿紫，过来给爷捏捏。皮粗肉厚。我要把墨云调过来。他们都是边军出身，与我一同出生入死。只要多见诸提几分，以改革军器工艺；只要钢口提几分，战场就多活几个人。你若做成了，就是云州大恩，就是云州大恩人。周琦，你这总办怎么当的？竟敢在此行如此苟且之事！无耻之徒！季破军，你不敲门不通传，谁教你的规矩？我是有紧急军务。有何军务？说吧。军器局给萧齐卫的长刀，全是残次品。你发什么疯？他昨日才上任，旧账别往他头上扣。周总办要躲女人身后。你竟把藏锋给了他！我的东西，想给谁给谁。哼，谈公务还是吃醋？赵副使，进来。不是局里不用心，实在无米下锅。杂质剔不清，钢口自然脆。少拿托词搪塞！这种烂铁是害命！下月大演武，500把合格斩马刀，交不出，治你废置军备。大头军械由工部调拨，这里只管修补。补缺，你要500把，是存心吗？说得好，500把好刀，可以斩甲不断。军令状，有1把卷刃，我提头见大帅。好，就按你说的办。公事完了，论私事。我与阿紫自幼相识，你横插一脚算什么英雄？我要与你决斗。下月演武，立生死状，我赢，你离阿紫远点儿，永远。放肆！阿紫是人，不是赌注。战书，我接了。你为何答应他？他这是激将法。我接战书不为争强斗狠，我是要让全军知道，你眼光没错。
油嘴滑舌。赵副使，留步，是留步。送去黑云寨，找嘴严脚快的，亲手交给林红秀。你到底打什么主意？1月500把，局里凑不出。凭局里这些人，自然不行。黑云寨铁匠班底我已调来。好铁和好炭呢？配额早定死了。哼，你忘了落马坡护士，用了落马坡护士，再多10倍也填得上。怕有人弹劾我借机敛财。他们敢，只要兵器真好，我爹第一个保你。哈哈哈哈！走，请你吃樱桃玉肉，顺便再听听市井妖言。你在破阵营没留个营妻？有啊。好看吗？好看。他好看还是我好看？他秀外慧中，你天生丽质，不可方物。那林红秀呢？怎不把她接到府里？他嘛，跟你一样，还没到时候。黑云寨铁匠到了。黑云寨铁匠，哈哈哈，有你们在，硬家伙不愁。好料，比工部的强。由墨云统管规制，我们协理督造。小娃娃懂什么打铁？料火都有。比原先强太多，罪不在手艺，在烂料。莫干大师，是你什么人？是我阿爷。协理督造，您做得起？塞进炉子试试。这火听使唤。这叫蜂窝煤，火旺，省料，省料。明日起专人压制。可有新来的同修？请领杜连生，云州直相游毅公子。明面行善，暗中夺心。请师傅查验。师傅不验一验，你学不学？
学。己是百兵之霸，你错在用力捕捉。今日传你破阵己，一共9式，专斩不服。这是师傅当年的己。哼，贤破。周大人，周大人！此法真快，新锻造法。哼，来晚了。是，师傅。今天教你后3式。替我打一件东西，连弩。先玩刀，再做他。必造出来。歇歇脚。客官，最近兵痞横行，不太平啊。平安钱呢？实在没钱，实在没钱。跟我回营。你等着！恩公快逃！我走了，你们遭殃。不知兄台高姓大名，可想入我边军？魏灵，我刚逃出来，他们只让我扛旗。那你想谋什么职位？最少千户，指挥使也可。军中有规矩，那是庸才规矩。周启做的，我为何做不得？周启20骑烧敌帐，逼退天狼，功绩非凡。姑娘所见浅了，他不过是贪天之功，烧个帐篷罢了。苍狼3万精骑，伤了几人？那苍狼王退兵议和，又作何解？苍狼本就打算退兵，派周启出击不过顺水推舟，周启侥幸存活，不过是被人当作利刃利用。周启截获情报，云州方能提前备战，实属大功。姑娘身居闺阁，尽知军机，截获情报，算他一功，但不耽误他是个蠢将。魏兄何出此言？哼，为将不爱惜士卒便是愚钝，一日损兵7成，岂能称名将？里头那个小王八蛋，给老子滚出来！兄台安坐，我一人做事，一人当。恩公，后院有柴门，你快走吧，他们人多呀。走了，你们就得死。他不敢杀人，给老子弄死他！
兄台不可杀人，那是边军周启，你怎么还没死？闭嘴！这是周千户，千户大人饶命，都是赵师长逼的。赵大嘴搜刮民脂民财，已被我周启就地打法。回去告诉李哀，管好手下的狗。滚！魏兄，酒还没喝完，进来接着喝。在下有眼无珠，言语鲁莽，无妨。你刚才所言，句句切中兵家要害。魏兄，可愿到我帐下做事？我如今没了兵权，给不了你高官，若信得过，先从总地做起。这颗头，先借与千户大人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哎呦，大人回来的正好，小姐不让俺喝酒，俺嘴里都快淡出鸟了。喝，今晚我陪你喝。大人，那狗钦差的鎏金燕羽刀，您收好。这刀留给你，饮过你的血，以后就跟着你杀敌。之后我再给你刀谱。红袖，是我。姐姐也来了，快请坐。红袖妹妹，深夜叨扰，是想借一样东西，姐姐请讲。那本经书原本是依兰父亲所有，当初在鬼愁运后山，依兰便认出来了，只是没弄清顾家与林家灭门案的关联，才一直没告诉你。这么说，有查到凶手线索了？这经书我翻看3年，却始终查不出案标缘由。周郎，不如请红袖妹妹随我们回云州，一同梳理线索。红袖，明日随我们下山。大人放心，众生相的底我会去查。赶了一日路，我先歇了，明日再说。我陪你一起找，看出什么蹊跷了？这些批注不是父亲的手笔，是方伯父的字，决错不了。批注里可藏了什么话？字面上只是佛理释义，并无出奇。真正蹊跷的是这些红点。方伯父的批注桩桩件件，都是冲着这些红点去的。若要传掉脑袋的消息，必有暗码。军中传信有自验之法，外人看是寻常文书，约定之人才能解出真话。这些红点就是关节。这事急不得，先回房歇息。快放我下来，没个正形，当心让红袖妹妹撞见了。我这月的月信迟迟未来。那不是正好免了许多顾忌？你个浑人！我有喜了。周郎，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该给这小家伙起什么名字？还不知是男是女呢，快睡吧。大人，给我拨点兵马，让我带兵操练。我这满肚子兵法，总不能用来指点铁匠打铁吧？好。大人肯给我多少人？军器局兵册上还有24名首战战兵。今日起，你便是护局总旗。这24人全归你管。24个人而已，有何难？半个月，我定让他们脱胎换骨。若练不出来，我提头来见。
都给我站直了！这位爷，看着面生啊！本官魏灵，新任护局总持，奉千户命带你们操练。下个月镇北军大演武，你们都得上。大演武，总级别拿咱们寻开心了，咱们就是看大门的，混吃等死而已。真打起来，真打起来，有骁骑卫顶着，轮不到咱们。您想捞功劳，找战兵营去，咱们烂泥扶不上墙。我知道你们想什么，觉得这是混吃等死的差事。可你们吃朝廷粮，穿军武衣，入了军籍，士兵就得守军法，就得练本事。军法，总朝别拿战军营那套吓唬人。从今日起，在我魏林这里，就任临阵脱逃，斩立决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小的杨来福。杨来福，你带头起哄，上前扎马步罚站，1个时辰，少1刻，鞭40。我来带你们，不是教你们扫营盘、洗马槽。我们只有1个月，我只教你们一件事：怎么赢那些看不起你们的精锐。告诉他们，你们不是泔水，是能踩碎他们骨头的活阎王。想讨回窝囊气的，从今天起，把命交给我。想不想把那些精锐踩在脚下？想。总办大人，骁骑卫要的500把斩马刀全数开刃完毕。这么快？备车，我亲自送去骁骑卫大营。这才几日，500把斩马刀全数交工。周千户，莫不是拿生铁片子糊弄本将？刀好不好，试过才知道。周千户手段通天，季某服了。有这批利刃，下个月大演武，骁骑卫定能夺魁。不过你我之间的比武，我绝不会手下留情。小季将军，记得挑出最后的甲。周老弟，可不能厚此薄彼。游龙卫先定500把斩马刀。周大人，我们要600把腰刀，钢口必须一样硬。我们不要刀，要破甲骨垛和铁骨锤，价钱随你开。是。诸位莫急，军器局如今断的不是破铜烂铁，是各位大演武上的脸面。规矩，见营开炉，先付先造。周老弟，不是老哥哥不给你兜底，实在是粮饷吃紧，要不先拿兵部批台抵2成。眼下大演武极至，各路商号都在疯抢精铁。今日这批还算便宜，下一批云起阁也得涨上1涨。得，600把腰刀，银票下午送来。你先把老子的炉子升起来。主公，刚才不是全在演戏，铁料短缺是真的。怎么回事？云州没有铁矿，9成铁料都从大孤山运来。前日韩越下令封了大孤山，我们几批精铁全被右路军扣下，库中铁料最多只够工坊撑10天。韩越这是故意掐咱们脖子。晏雍不行，中军也在屯铁，铁市早被抛空了。除大孤山外，离云州最近的矿在哪儿？博梁有赤峰岭铁矿，因韩越来犯，仇视大宁，先把散碎商号手里的铁料全扫了，不论价格。云起阁的库存底子先不要动，让莫云重调工序，废铁用在刀柄护手，好钢全压到刃口。这事儿不能硬扛，我去找大帅。你小子无缘无故跑来，准没好事。大帅，云州铁料商路被右路军掐断了。韩越铁了心看笑话，这事我出面没用。周郎，
可是军器局遇到了难处。云州铁料被右路军截断了，我刚与各位所签了大批兵刃契约，如今无铁下锅，最近的铁矿只剩伯良赤峰岭，可韩月把伯良得罪死了，想买铁难如登天。周郎不必为伯良犯愁，我与伯良国主素有交情。夫人怎会与伯良国主有交情？这事我从未跟周郎提过。到底怎么回事？父亲当年叮嘱过，此事关乎伯良国地，绝不可声张。若传出去，恐怕会给我惹来杀身之祸。父亲蒙难后，我更不敢提，怕给周郎惹麻烦。6年前，慕容昭刚满18，伯良突发王治内乱，他的叔父勾结天良人，弑兄篡位，满京城竟没有一处敢容他。满朝文武，有人收了贿赂，有人嫌他毫无价值。父亲以全族为保，迎慕容昭入府，借伯良牵制天狼。这是他当年留给我的信物。义兄曾说，吾之一身、一国，皆为故宫所赐。贤妹但有所求，为兄万死不辞。周郎，赤峰岭的铁矿，我去谈。云州离伯良不远，于情于理，我都该亲自拜访义兄，让别人去，终究隔着一层。可是去伯良多是崎岖山路，让我为你做点什么吧。我不想只做躲在你身后的娇婢。我与姐姐同去。谁敢动姐姐半根头发，我先劈了他。好，我让孟郊挑100名巡防营汉戍，沿途护送。桑丽也跟着去，商道细节让他去谈。路上任何人不得离夫人车驾半步。夫人已有身孕，这趟差事不得有半点差池。哪怕你们全死绝了，也得护她全虚全尾回来。大人放心，我9条命也全填在夫人车前。总办大人，首弩打出来了。柳叶箭头杀伤太弱，射牛皮尚可，遇骨甲重山就不够了。箭头不打扁平，要做成3棱破甲形，锥尖收紧开刃，3面开槽，略带旋势，扎进去，伤口难合。停！耍的什么软脚了招式？你手里握着62斤的铁，心里却装着1000斤的事儿，岂能沉得下去才怪。把心里的东西倒干净，再练。无妨，就在这儿说。大人，游毅那边有动静了。小的盯了游毅2日，他深居简出。那人进了知府衙门的角门，
知府衙门。好，做得好，线不能逼太紧。是。从黑云寨调敛生的兄弟，分几波，扮成百姓，盯住府衙前后门和所有角门，记下每个可疑之人。你咋又输了？魏总旗，这老东西下手也太黑了，太黑了！战场上谁管你黑不黑？白灰沾身就是阵亡。全歼对手，夺旗或逼对方总旗举白旗，这就是胜负。金瑞营身强力壮，硬拼，你们不够人家一轮冲锋塞牙缝。稍后我会根据你们特点安排。桑公子聪明绝顶，当真不知夫人为何安排你我同车。夫人体恤在下，不善骑马，故而公子何必自欺欺人？若公子只当我是赏下来的玩物，今日大可轻薄于我。若你想寻个知冷知热的娘子，就给我一个安稳交代。若给不了，以后便莫再招惹我。回到云州，我就去求主公和夫人许你我成婚，8抬大轿一样都不会少。公子莫高兴太早，银库不满，夫人未必舍得放人。那我便把天上的金屋摘下来，也换成金子，填满库房。夫人，到了。宁朝民妇顾氏拜见伯良国主。蓝妹，不需这些虚礼。大哥贵为国主，怎亲亲迎？昨日收到你的信，我这颗心才落地。故宫遇难，我未尽半分势力，愚兄惭愧。幸得夫君搭救，宜兰才活到今日。你夫君可是云州千户周启？哈哈哈，好，能杀天狼数千骑，是顶天立地的真汉子。走，随愚兄进城。外邦甲士不得持械入城，这些人若进城，必须卸甲交刀。卸甲交刀！我奉大人之命，刀不离手，甲不离身。想缴我的械，除非我死。这里是伯良国的都，客随主便，莫要叫让大王看笑话，莫要坠了巡防营规矩。是，夫人。孟百户，人马可在城外扎营，你挑10名精锐，甲不解，刀入鞘，随行护卫蓝妹。你们10个跟我进去，剩下的原地扎营。确认了，跟画像一样，护卫是孟郊。蓝妹，就在铁侧城多住些日子，伯良便是你的娘家，想住多久就住多久。宜兰谢过大哥，只是此次前来，却有一事相求。镇北军大演武在即，云州急需打造兵刃，可右路军韩越断了左路军铁料来源。韩越这贼子两面3刀，这笔账本王迟早跟他清算。夫君兼任云州军器局总办，正为铁料发愁。宜兰想求赤峰岭铁矿带一批生铁回去。李成营，调10万斤生铁，随蓝妹回云州。老臣遵旨。
多谢大王。不过周千惠交代，铁矿的钱一定按市价付清。这位桑禄桑公子是落马坡护市的主事人，他想与大王谈谈伯良与落马烹护市长期通商之事。通商护市是云州都护府的意思。桑某不代表大宁朝廷，只代表落马坡护市。落马坡免税商旅云集，伯良通路便可借到铁勒运货。哼哼，道理不差。可韩越纵兵劫我边境，抢我商队，我伯良马队入了宁境，谁来保命？周千户如今管铁炉子，军令如山，他还能调动巡防营？调任军器局是苏主兵亲手布下的奇兵，巡防营上下都是随周千户爬出死人堆的袍甲。孟雕便是头一号铁汉，有夫人与大王兄妹之情，周千户庇护伯良商队。本王听闻苏澈膝下唯有一女，她如此扶持周启，莫非动了招婿之心？云州城有此风声，册封顾氏宜兰为和宁公主，赐金册宝印，载入国史。宴上你说周启待你好，是真心话？是真心话。可苏澈的女儿，你就不怕？王兄，我信他。周启欲成大事，必借外力，能得他真心，便已知足。出来了，入城还是素衣妇，出城竟成公主，管他是谁，任务是擒他回去。那个红衣女将怎么没出来？姓周的派了百骑，顾不得许多。盯紧那辆车，别出岔子。一袭，护卫夫人！活戳车里那个女人，速战速决！桑公子，推前车下去！滚开！松开！你会死的！死也不放！追！给老子追！混账！还好，没事。有红袖护着，还有大王相送，出不了岔子。大王护内子归国，此恩周启记下。现在我把和宁公主交还给你，你若负她，我饶不了你。寡人护的不是千户夫人，是伯良的和宁公主。大王放心，我先处置内奸，事后定亲往铁人致谢。能娶到公主是周子的福分。那是索命钩子，你扑上来做什么？让你一人在虎穴受罪，我于心何忍？真傻。认一认，是顾一兰吗？不是，这是包胥那死鬼的娘娘简溪。你说什么？大人，朕知错了，那男的是奸商桑利，一群废物。这两人如何处置？杀了。夫人车队出城15里后，就有尾巴追上。步伐隐秘，
交接规矩，不是流口。挑身手最好、嘴最严的夜不出，赶在夫人入铁头城前亲手交给他。属下明白。主公断定，贼人是冲夫人来的。若为生铁，摆明重甲在，他们运不走。夫君让我借王位，从小径潜回边关。原车队照旧大张旗鼓返程做疑兵，出城时夫人若不露面，贼人必会分兵，必须有人坐在主车里。我来。2个丫头没武功，那车厢就是活棺材。林姑娘不可，林姑娘比夫人高讨，贼人谨慎，极易露馅。我与夫人身量最像，这替身只能我来。姑娘手无缚鸡之力，如何脱身？太凶险了，不行。夫人安心，我有些偏门手段。孟百惠，请借步。左身。从袖中暗袋取出一粒药丸，塞进孟娇口中。醉先散，高手亦难抵挡。夫人可信了？我自有应对之法。贼人若要活口，便任其擒走。若他们看穿你是假，要下杀手呢？那我便撑着，撑到千户大人，撑到你带兵杀到。杀了之后，挖坑埋了。安分点儿，这就送你们上路。嘿，这小娘子，就这么杀了，可惜。别动歪心思，我就随口一说。2位大哥，这差事不好当啊！放了我们，我保你们几辈子花不完。我怀里有银票，先做见面礼。钱财乃俗物，色相是空皮。我替你收下，也算你临死前贡献。2位大哥，是众生相的修士。你也知众生相？云州城内谁不敬仰众生相施粥赠药？你这奸商倒有副巧嘴，可今日你必须死。诚心领受这一刀，便是度者点化。大人，表下该死！三公子死拽简姑娘，被一并掳走了。叶不溜顺着记号摸上去了，直指云州城。是我那件吉服上的配饰，简七故意留下的指路符。在此一中岳云州坡时，将将三松的书上，之后让道中大阪懂戒令。坡下2个，半山腰1个，庙门2侧还有。罢了。冲进去！放箭！举盾！现巡防营，滚开！杜游、陆谦，尽快把桑丽和简溪找出来。大哥，临行前能赏口水喝吗？死到临头，喝什么水？死囚尚有一顿饭，我只求润润嗓子。就一口水，
他们不水，他们飞不出去。快去！大哥，奴家手还铐着，劳烦喂一口。动作快点！贱妇！奸诈小人，受死！打我！公子轻些，莫要把他疼醒了。谁让他方才那样看你？好了，快走走吧。哎，等等，差点忘了，银票。谁快走！山上，三公子莫怕，是我们。谁怕了？安全了。这次你们俩立了大功，走，随我出去。牢中有人来验真假夫人，没看清脸，但声音气派，像官场中人。看看可在院中。退下！这秃驴交给老子。和尚，快走！追！跟上！快拿住他！那中年是头目。你护夫人，我去。你们两个去那边搜。好。出来吧，修士。将军是？这是你那日施粥赠我的。你放了我，如何交差？将军大义。我觉得你们不是歹人，但别再打我家千户大人的主意。都不像，那人不在这里。谁是主事？说。众生相中，无我无主，唯有度者法眼照视，魏也没有查断。五怪爷的法境，卷金血灭剑。你也想死？诸位同修，今日舍皮囊，死后度者交影，献上。都不怕死，全斩了。主公，有一个怕死的，怎么不早说？这都杀光了。地牢里还有2个活的。